好，接下来呢，诸位看这个后面的条变呢，出现的处方就是病人呢本虚。本来就是身体比较虚弱的人，啊，比如说你这个病人是劳症，那平常就很弱，精神就不好，啊，走路走一段路就受不了，哈，爬楼梯爬个那个2楼3楼就受不了，哦，像我们爬10楼都可以爬，哦，他爬2、3楼就受不了，本虚，就是他得到小青龙汤，那像我们这种，你小青龙汤开给我发个汗，甚至于我小青龙汤的症都不会得到，为什么？因为常常练功夫嘛，哦，那你得到小青龙汤症。如果发汗发太过的时候，病人本来就是虚弱的，原来就是虚弱的，他得到小青龙汤症，结果呢，你开青龙汤，汗发的太多，现在的辩证就在这个重点在这里。好，小青龙汤喝下去以后呢，病人多唾，好多口燥，嘴巴里面很干燥，唾液排出来很多，寸脉是沉，代表病在里，尺脉是微，好，这个很虚弱。手脚是立冷的、冰冷的，气从小腹上冲胸咽，手足臂啊，其面啊，这个细热如醉状，阴腹下流，阴谷好，小便难。这个食腹冒者呢，与茯苓、桂枝、五味甘草汤，好治其气冲。为什么是这样子？好，本虚之人呢？我们一发汗的时候，啊，汗剂，小青龙、大青龙都是汗剂。汗剂呢是从把肠胃的津液发出去，所以你吃了小青龙汤以后，胃的津液和肠胃的津液发到皮肤表面上，病人就得到汗了。强壮的人呢，津液发出去。哦，他就这个病走掉以后，津液呢自己会回来。好，还有小青龙汤里面呢，还有一些像甘草啊，好，大青龙汤里面一些红枣啊，这种好甘草之类都可以补足好散发出去的津液。本虚的人呢就不是这样子了，你小青龙汤一下去以后，津液不够了，哦，结果呢你虚掉了，此脉是微，此脉是血脉，哦。肠胃是血之源，血的源头。那你一发掉以后呢，此脉变小了，手脚的冰冷，心脏力量不够了，因为它本虚嘛，哈。手脚冰冷，我刚才一再跟诸位强调，心脏如果正常的时候，心脏搏动，这样蹦蹦蹦蹦摩擦产生的热，中医定义为火。当你的心脏力量不够的时候，手脚就会冰冷。好，摩擦力量不够，这个时候，这个气呢，就是我们人的中气，在丹田、小肠的地方。那你一发掉以后，阳发出去了，这个津液发掉了，好，阴也发，抱歉哈，阴发掉，津液散掉，津液散掉以后呢，这个阳就没有办法固守在小肠这边，这个胃和小肠的热就会往上冲，它就会产生这种气从少腹，好，一直冲到胸口这边，那手脚麻痹，这个胸和心脏和小肠本身呢管脚的循环，心脏本身管手的循环。所谓我们所有感觉，就是阳能够透达到我们的四肢的末梢，少腹的阳呢能够透达到四肢的末梢。当你津液发掉不够了以后，阴不能固守，阴缺掉了嘛，因为发掉了，这个阳呢就会往外走。一往外走的时候，这阳往上升的时候，就没有办法去照顾到手脚的这个循环，所以说手脚会有麻痹的现象，面热如醉状，因为这个阳呢冲到脸上去，那阳会回头啊，阳不会一去不回来的哈，阳去就不回来的就走掉了哈。那如果说阳回来的时候，又往回下的时候，他就会感觉到下流到阴谷，热气跑到又上去以后又回到阴谷者哈，这个时候小便很难。为什么小便难呢？因为阳已经散掉了，同时呢阴精也不够，因为发散发掉了，所以这是虚症的人就会出现这种现象。
这里解释啊，十副帽子，这个很好玩。临床上看到啊，这个什么叫十副帽子？病人会跟你讲，医生啊，我这个这个咳逆啊很厉害，然后这个其他人不要管他。他说我有个症状很特殊，老是感觉到额头上面有个东西罩到我头上，好像戴个帽子一样。好像有个东西附在额头上，头顶上，就盖到永远有个帽子盖在那边。你记不记得我们小的时候，比如我们那个柚子有没有切了以后，那个把它切开，让柚子戴到头上好玩啊，皮嘛，就感觉到永远有个东西戴在头上，有帽状啊。所以我只要看到这个病人，他说好像有一圈头这样子把我箍到，好像金箍棒一样箍到，或戴个帽子的，我一律开这个处方。好，那这个处方呢？桂枝、茯苓、五味子，这个五味子呢，就是能够降这个冲逆。五味子药很好用，五味子药物呢是酸主收敛，同时呢，桂枝能够行阳，茯苓呢能够炙甘草能够把散失的津液呢补回来，这个茯苓呢，这个在这里，这个是因为津液流失了，我们为什么要用茯苓？这个茯苓这个药很好玩，在《本草》里面它是利尿，可是我一再跟诸位强调，茯苓是色白入肺，颜色白的入肺，所以我们常常在使用茯苓。病人口渴，我还是用茯苓。老师他口渴，你怎么会用茯苓呢？茯苓可以增润津液，因为茯苓颜色是白的。真正的茯苓拿起来切片以后拿起来对着灯光看，里面可以看到筋啊，那就好像那个萝卜切开来以后可以看到有筋在里面，这是真正的茯苓。你如果买到假茯苓，可能就是面粉做的面皮，拿起来看筋都没有，它一煮就变成疙瘩，这个是假的，那真正的茯苓呢，除了这个利水以外，它能够增润津液。那这里呢，茯苓用它，因为它有小腹上冲，气从小腹上冲，肚脐以下的动悸都是要靠茯苓，就是水靠茯苓。那桂枝呢，能够让阳回头，所以诸位看用阳药，我们一般就用桂枝，用桂枝。那五味子能够把这个冲气下降，回到这边来，就是这个，所以这个处方呢，就是这4味药而已。临床上看的时候，还有的人呢，很好玩，他耳朵他被车子撞到，或者是这个有个病人是开车子，这个女孩子嘛，讲手机以后就撞了树，一撞了树，那个气垫那个安全气囊通出来，就前后左右通出来，那这边就打到，这边没有，就这边砰气囊打到这个地方，所以我讲手机很不好，那结果呢，耳聋的很严重，耳聋的很严重呢，又是外伤的严重，对不对？他来的时候，他说我最奇怪的，好像从那个车祸以后，每天好像戴个帽子在头上，又加这4味药，一剂就够了，就好掉了。吃完以后耳朵聋也不出来了，帽子也不见了。那我们那边呢，还有人跳伞被女孩子打手机，女孩子也跳伞讲手机，就撞了他因为在空中被女孩子他们一起跳下去，那女孩子在空中就打电话给她朋友说，你看我在空中打电话给你，就专心在讲电话，结果在空中撞上去，撞到他下来就脚受伤。那个病人来找我说，你脚怎么受伤了？我跳伞那个女的讲手机把我害到我，结果受伤。所以女孩子实在是很坏，什么时候都要讲手机那么有那么重要吗？对不对？这种事也有，病人就这样子跟我讲那我说那女的有没有嫁给你赔罪啊？最好他把你害成这样子，讲手机，这个是第一个。所以小青龙汤误汗的时候，同时遇到本虚的人产生的动悸